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介绍咳嗽。咳嗽分为内伤咳嗽和外感咳嗽。那么外感咳嗽呢，指的是外感体质虚弱，感受风邪、寒邪、湿邪、暑邪。内伤咳嗽指的是素体虚弱，体质虚弱，肺脾受伤，肝火行金，脾胃虚弱。那中医讲中非寇不明，就是说肺部像两座钟挂在人体的内脏，挂在胸部。当没有外邪侵犯的时候，它不会引起咳嗽。那从痰的角度来讲呢，中医讲肺为储痰之器，脾为生痰之源。那所以呢，肺脾两脏的功能失调就引起咳嗽。那么临床当中讲有咳嗽有咳声，没有痰咳出者为咳。那么有痰出没有咳声，有痰无物的情况下叫做嗽。那通常咳嗽都是一起发病，所以呢讲咳嗽两种情况作为一起来做治疗，就是有声有痰就为咳嗽。那通常伴有一些个肺经的症状，以及西医里面讲的支气管炎、急慢性支气管炎的一些个症状。那么咳嗽我们主要是刮肺经的腧穴、脾经的腧穴，以及感受风寒暑湿外邪的一些个具体辩证。那首先呢，肺腧到脾腧，第3胸椎旁开3寸到第11胸椎旁开3寸。那么这个位置把这些个背腧穴联合在一起，这是通过背腧穴、肺腧到脾腧，由点到面结合在一起来治疗咳嗽。如果肺中有热痰、黄痰，在这种情况下，刮是大椎、风池，来清解肺热。风池，两侧的风池，风府，风府和夹白可以连起来刮。清热化痰，润肺止咳。尺泽也是属于手太阴肺经的穴位。脾为生痰之源，所以需要刮一些足三里来强健脾胃。
腓骨上缘凹陷中。刮拭完之后，把输精活血剂的油擦干净。那么以上我们介绍的就是咳嗽的一些临床表现、取穴原则以及治疗操作方法。